师兄师姐，大家晚上好，老师你好。今天我很高兴能够上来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心。这位就是我的好朋友，他叫姚香莲，他也是要来分享他的心，所以现在我就让他先讲了。老师，各位师兄师姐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我是香莲，很高兴能认识这个神奇的长生学及其中之奥妙。首先呢，我也是要感谢这个钟银芳师姐，因为她的大恩大德，我才能够从这个病魔的手掌中慢慢的走出来，而且我相信我能从中胜仗。我的问题是我胃胀和头晕。头晕问题是从2007年至今时好时坏反复无常。头晕一下来的时候那种腹腔走壁的那种感觉是很难以形容啦，而且也饱受了精神与肉体上的折磨与虐待。在此呢，我要向大家分享的是，在开江节的时候，我到了15驾车去了，跟我的家人然后我就在大概是差不多要到4点半的时候，我就胃痛起来，然后我就胃药又没有带到，后来我就想到之前我学的长生学，我就一只手放在头顶跟胃部啦，慢慢的我的胃痛就消失去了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我先生在工作的时候，他的脚受伤了，然后就去医院看医生，医生说他的根拉到在膝盖的位置，医生就帮他打针，打了针回去之后，他就说很痛不能够站起来了，说他就说很痛，我就说。我试试看用我学过的长生学帮你调后来我就帮他调之后，他就睡着去后来到第2天他起来的时候，他自己跟我讲他的脚好去实在是很神奇啦。我的女儿他们也觉得很神奇，起初他们都不大相信说这个长生学真的有这样的功力呢，他说所以我也很感谢这个师姐的解说机，她叫我去在肯亚兰那边调我的胃跟头晕的问题。之前她帮我调的时候，我是很辛苦，我去到肯亚兰那边头晕很辛苦，摇摇摆摆的走过去。后来经她调了，大概是有1个半钟头这样，我的头晕也消失去，然后整个人也很轻松，心情也很好去了，实在是觉得很神奇在此也要谢谢魏老师以及长生学非常感恩，谢谢大家。现在我来讲我的心得。我这个人很少上台，可是我很紧张。如果讲得不好的话，请多多原谅。我的心得就是，我自己本身有失眠的问题，还有血糖高的问题，还有我最严重的是长期咳嗽。我的咳嗽讲起来你们听到你们会害怕。我已经咳了18年，所以在这么长的时间我看过很多医生，在福建的猫妈我也去过，我花了很多
医生说我没有病，他只有拿了几粒药丸给我，他讲你这个是喉咙敏感，没有药吃的，你没有药救的那个。我只是听了这样，我很心酸。可是我就在一个很偶然的机会下认识了长生学，刚好那时候是在去年7月，我来上这个长生学的初级中级班。第一个晚上，老师有叫我们复调，可是我在复调了之后，第一个晚上我回去，我就很好睡了。后来就连续这样的再调下去。后来血糖方面也是，现在我的血糖上一回还没有在还没有在接触到长生学的时候，我的血糖刚刚跑到18、19，现在我的血糖已经可以讲是6点多，还是高一点点。可是老师上一回有讲，你们什么都调，就是嘴巴没有调，我就是嘴巴没有调，所以我现在还会高一点的血糖。所以长生学你们讲是不是很神奇？所以我们有学到这样的东西，我们是一个缘分的。很多人都不知道长生学是什么，我们这里有这样的缘分，才能够来上这个长生学的课程。所以我们在学这个课程了，出去之后，我们要好好的用它，不要辜负老师从台湾来到这边教导我们要珍惜它，要好好的去用它，好好的去帮助我们身边有所需要帮助的人，帮忙他们找回健康。你们说好吗？所以在这里我话也不要多讲，所以我就是希望你们从今以后能够多多去帮人，这是我的